台湾网球女将谢淑薇和詹永然梦幻组合发威。24号的亚运女网团体冠军赛中，面对实力坚强的中国大陆对手，两个人联手出击，夺下了中华队暌违8年的女网团体冠军，也是本届仁川亚运的第4面金牌。当然很开心，因为作为这次的团体赛的第5种子，能在最后拿到金牌，最后击败超强的中国队。因为中国队他们说这次虽然是带新血来，但是他们也有两个前50的，那我们也是很开心，说永然这次很努力，然后帮我们争取了这么多的第一场的胜利，让我们后面更轻松一些。冠军战第一点单打，詹永然连两盘进入抢七大战，抢下迈向夺金之路的第一胜。第二点单打，谢淑薇上阵不敌对手吞败。关键来到第3点双打，詹永然和谢淑薇强势拿下第一盘，第二盘一度以2-5落后，但他们稳住脚步，演出逆转秀，最终抢金成功。主要是我们两个都有一个共识，就是我们已经准备好打第3盘了，但是不管怎么样，第2盘我们还是要打出我们该有的打法，给对手压力。那没有想到就是直接就奏效，然后就追回来。对，这场比赛除了谢詹两人抛开余量情节合体展现实力，临时坐上指导席的张浩晴神之调度也惊艳全场。其实这个是教练团的安排啦，没有他抢了我位置吧？本来说好是我上的，我们在旁边去。原本是警卫，但是就是后来我们就是4个讨论，就是因为我跟对方两位球员比较熟悉。谢淑薇、詹永然两个人一路扛起了8强、4强和决赛3场比赛，连克泰国、哈萨克和中国大陆，堪称是本届亚运女子网球赛的夺金最大功臣。然后正中间